不会吧，不会吧！这么火爆的国风换装手游，你居然不知道？游戏中玩家可以自由选择身份，入宫选秀还是进入王府都由你自己选择。在衣帽间画一个美美的妆，搭配服饰，汉服、礼服、戏服、洋服等等各种服饰应有尽有。你还可以设计独属于你自己的家园，一草一木，一砖一瓦，每个细节都由你来决定。无聊还能撸撸猫，喂喂宠物，这样的生活真是太美好啦！